一天时间能玩遍布达佩斯吗？今天我将带大家一起来探索这座城市的城堡、历史，还有包括当地的美食，感受这座欧洲最美城市之一的魅力。一路上我们经过了泉浴场，即使只是路过，也能感受到温泉文化在这里的重要性。Old hot or spring baths here. It's like a bathhouse and public. You can go in there. They have big pools, all hot spring water. It's pretty nice. We've done that a number of times. Inside of this. It's outdoor and indoor. They have both. 在匈牙利的民族学博物馆的停车库停车以后，我们就从外面参观了这一所非常奇特的建筑。博物馆最早建立于1872年，收藏了来自匈牙利及世界各地的许多丰富的民俗文物，包括传统服饰、生活器具和宗教艺术品。它现在这个建筑其屋顶绿地，不仅象征着人与自然的连接，还成为城市中的热门打卡点。哇，这个博物馆，看这边可以在博物馆的上面走。在这里，你可以深入了解不同文化的日常生活与传统，是探索匈牙利文化与全球多样性的绝佳去处。这里最有意思的一个沉浸式展览，它通过声音、影像和真实文物，把世界各地的日常生活还原出来，让人感觉到像是穿越不同的文化之中，非常有代入感。有人谈到1956年的匈牙利革命。And 1956 was when it happened. And I don't remember how long that lasted. Couple of months. Yeah. Before that. Weeks, I'd rather say 1.5 months. Yeah. Weeks and 1.5 months. Before Russian tanks started rolling in to squelch it. But they were the only ones that attempted that. But the trauma for the Hungarians was that nobody from the West stepped in to help because they didn't want to risk a nuclear war with the Russians. Yeah. So this was Cold War. They felt as if Hungary was thrown before the bus just for the sake of world peace. 离开博物馆，就进入城市公园了。城市公园其实是一个大型的文化休闲区，附近还有温泉和游乐设施。公园里这样的参天大树很多，走过去大概100-200米，你就可以远远地看到位于布达佩斯城市公园内的 Városháza Castle。这是一座融合多种建筑风格的独特城堡。这个是华盛顿，美国的国父，在布达佩斯这里。哇，好奇妙啊！Városháza的古堡是一座融合多种建筑风格的独特城堡。它最初建立于1896年，是为纪念匈牙利的建国1000年而修建。设计灵感呢，主要来自全国各地的历史建筑，因此你也可以在这里看到罗马式、哥特式、文艺复兴和巴洛克等不同风格的元素汇聚在同一座建筑中。虽然这个城堡不是中世纪的遗留，其实是拼出来的，但是这里有小河环绕，环境非常浪漫，绿色、黄色和棕色的树叶，仿佛把人带入了一个童话般的世界。虽然这些建筑的实际年龄也就100多年，但这青藤绕墙，让人
仿佛感受到这些建筑已经在这里很久了。这个匈牙利的英雄，1763年，在我出生之前200年，他出生了。They wanted representations Yeah. of architecture from all around the Hungarian Empire. Oh, okay. And that's what these are. So they were not usable or built castles for some. They were examples to show in the fair people what Hungarian architecture looked like. For showing, yep. But it's 125 years old when they did this. So, but what they're trying to show here are things from many hundreds, even 1,000 years ago. But it wasn't actually made then. It was made 125 years ago. Yeah, now they converted agriculture museum. Yeah. 这是吸血鬼作者雕像，看起来非常神秘，很多游客都会去摸它的笔，据说能带来好运。如果你觉得刚才的古堡绿树很具有电影感，那夏天的湖水、秋天的落叶，这会把你像是带入一个童话世界。如果你在冬天来，这儿的湖面会变成滑冰场，这是布达佩斯最经典的冬季活动之一。而春天更是花开加上树木的倒影，非常的清新。晚上城堡会打灯，倒映在水中，氛围完全不一样，比白天更梦幻。离开城堡，走路就可以去英雄广场了。路边顺便买一点喝的，也可以看一看这个带锁的桥。英雄广场是布达佩斯最重要、最具象征意义的历史广场之一，建立于1896年，是为纪念匈牙利建国1000周年而修建的。广场中央竖立着高大的千年纪念柱，顶部是大天使加百列的雕像，而柱子下方是匈牙利建国时期的7位马扎尔部落首领骑马的雕像。两侧的弧形柱廊中，则陈列着匈牙利历史上重要的国王和民族英雄。这个应该就是他们当时的 King 碑了。整体气势是不是也非常的雄伟？这也见证了这个国家的重要历史时刻和纪念的活动。我忽然觉得应该在这里给大家来一个环拍，这样也让大家仿佛置身在其中，领略这个广场的一切美好。这条街道就是非常有名的，这个是所有的重要的活动都很多都是在这条街道上面，然后他们游行到这个广场。看着这条路，仿佛能感受到历史的回声。同向英雄广场的这条大道，不只是风景线，更像是一条通往过去的时间长廊。走过马路就可以到达布达佩斯的地铁1号线。这个就是英雄广场的地铁站。这个地铁站据说是欧洲
最古老的地铁站之一，也是现在仍然还在被使用的这个地铁站。这是阿尔巴尼亚的大使馆。这是塞尔比亚的大使馆。回车库的路上，又经过了民族学博物馆。我们从另一个角度来看看。现在看上去像一个破冰船，大家觉得怎么样？是不是像破冰船？这个地方是可以一直走上去的。在去多哈尼街犹太教堂的路上，见到了一群可爱的孩子们。就是这条街，在当年这个匈牙利人民反抗俄国的侵占的时候，据说当时他们是派了坦克来镇压匈牙利人民，就从这个街上面，坦克就从这儿开过来的。拍点街景，也让大家感受一下。另外也进了一家便利店，让大家看看这里的物价。多哈尼街犹太教堂是欧洲最大的犹太教堂，也是世界规模最大的犹太教堂之一。它建于1854年至1859年，融合了摩尔复兴风格与浪漫主义的元素。红砖外墙、双塔和拱券窗都很有识别度。这里不仅是宗教场所，也是布达佩斯犹太社区最重要的文化象征之一。更特别的是，这里承载着极其沉重的二战记。1944年，德国占领匈牙利后，布达佩斯犹太区被设立。多哈尼街犹太教堂所在区域正位于犹太隔离区的范围内，大量犹太人被强制迁入，生活条件极其恶劣，缺粮、严寒和疾病导致大量人员的死亡。教堂当时一度成为许多人的临时避难所。在1944年冬至1945年初的围城期间，约有数千人在布达佩斯犹太区死亡，其中超过2000人被安葬在教堂庭院内的临时墓地。由于战争环境恶劣，许多逝者无法按传统方式下葬，这也使这里成为欧洲少见的教堂旁墓园遗址。今天，庭院中的墓地依然保留，提醒人们那段历史的残酷。教堂后方的劳尔·瓦伦贝格大屠杀纪念公园也同样值得关注。这就是这个生命之树的雕塑。据说这个上面的，大家看到每一个上面的叶子，每一个叶子上面都是一个在
对犹太人迫害的时候，二战对犹太人大屠杀的时候，被害者的名字，每一个叶子上面都有一个这个被害的犹太人的名字。除了象征哀悼与纪念，公园也纪念了像 Ralph Wallenberg 这样在战争中冒险拯救生命的人。走在被划为当年犹太隔离区的街道上，我们试着去查验，去体会，去感受那时的真实。大卫之星代表犹太人，他们跟神的关系。据说在这个地方就是他们筑了围墙，不让人进出的地方。Pesh. Oh, so this is the synagogue? Yeah, part of the synagogue? So here you can see a map of the The whole. of the ghetto at that time. This is the Duhanutza. That's the street that we're in right now. We were just walking in this street here, and then we moved to here, right where we are right now. And every single window here is a picture of some event in the Second World War. But you can see what happened about life in the ghetto at that time. 就犹如来到了一个小型的历史博物馆，这里的每一个小孔中都记载了当年的真实场景。像这样的每一个住宅门前都有这样一个红的纪念牌，这说明这一家人他们在那个时候对犹太人大迫害的时候，他们被送去了集中营。离开了犹太教堂，我感觉需要将我的心情调整一下。Adam is eating the chimney cake. It's called a chimney. 我们的车在一个停车场停了下来。马加什教堂位于布达佩斯 District 心脏地带，是布达佩斯最具标志性的历史建筑之一。这座教堂始建于13世纪，以其华丽的哥特式建筑风格和色彩斑斓的屋顶瓷瓦而闻名。它不仅见证了匈牙利王室的加冕仪式，还承载了丰富的宗教与文化历史。如今，马加什教堂不仅是重要的旅游景点，也是俯瞰多瑙河和城市全景的绝佳地点。马加什教堂的旁边就是渔人堡，渔人堡坐落在布达佩斯 District 的高处，是布达佩斯最梦幻、最受欢迎的观景地之一。这座建筑建于19世纪末，以新哥特式与新罗曼式的风格打造。7座白色尖塔象征着建立匈牙利的7个马扎尔部落。从这里可以俯瞰壮丽的
多瑙河、宏伟的匈牙利议会大厦，以及整个布达佩斯城区的天际线，尤其在日出或日落时分，景色格外迷人。这就是史蒂文国王，他是第一个基督教国王，是被罗马教皇所安立的。这里虽然名为渔人堡，但它其实从未作为防御工事使用，而更像是一座为观景而建的童话式的露台。好美啊！布达佩斯的傍晚，虽然今天有点阴天，布达佩斯从布达这边看 past 仍然是很美丽的多瑙河。离开的时候，难免有些感到依依不舍。从渔人堡眺望远方，多瑙河如丝带般的流淌，将这座城市的过去与现在轻轻相连。而身旁静静伫立的马加斯教堂，仿佛在低声诉说着千年的故事。这一天，我们走过历史，触摸文化，也在街头的甜点与风景中收获了属于自己的小确幸。布达佩斯的浪漫不只是风景的惊艳，更是那种在不经意间让人慢下来，感受当下的温柔时刻。